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世界人物节目。今天我们要挑战你们的思维，带你深入了解当前国际舞台上最激烈、最关键的事件。你是否准备好迎接这些令人震惊的真相？在中东，哈马斯接受了新的停火提议，但局势依然紧张，全球焦点都在华盛顿，等待美国是否能再次扮演和平的催化剂。而在北美，威尔明顿市的爆炸事故让人心碎，3名消防员受伤。这场灾难凸显出人们对安全的严峻挑战。更令人震惊的是，乌克兰战火不断升温，普京和特朗普的立场竟然如此悬殊。特朗普竟然放弃了立即停火的呼吁，而支持俄罗斯的永久和平协议，这背后藏着什么样的阴谋？这一转变是否意味着国际法的底线正被逐步侵蚀？乌克兰的领土完整和主权正受到前所未有的威胁，俄罗斯的条件竟然如此苛刻，放弃顿巴斯，禁止加入北约，这些条款是否合理？乌克兰及欧洲国家的反应又是如何？这场关于正义、主权与法律的激烈较量，将决定未来世界的和平走向。你敢相信，这一切都在一瞬间可能改变？这些事件背后的真相比你想象的还要复杂，更为危险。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希望的火苗与现实的棋局，加沙与乌克兰和平困局目击记。特稿撰写，整合自 The Toronto Star、ABC News、CNN 等多家国际媒体。加沙的喘息，哈马斯的意外回应。在中东的夏夜，地中海的热风裹挟着硝烟，吹过加沙破碎的街头。2024年6月的最后一周，原本寂静的外交渠道意外传来细微异动。就在人们以为又一个无眠之夜悄然开始时，据多伦多星报 The Toronto Star 报道，哈马斯突然对一份新的停火协议提案松口，他们接受新提议，愿意就谈判条款深入磋商。这消息像一只悄然跃起的希望之鸟，飞越焦灼的国际视线，落在华盛顿白宫的圆桌上。美国，这位曾被特朗普亲自出马促成短暂停火的中东调停者，再次成为全球关注的焦点。以色列安全内阁即将开会，但更多人把目光投向了拜登政府。毕竟，谁也不清楚这场停火的火花究竟是昙花一现，还是一场真正的黎明。和平的幻象与现实的悲剧，乌克兰的安全会谈。而在大西洋彼岸，另一场与战争有关的讨论也在悄然提速。据 ABC 新闻记录，2025年8月19日，美国北卡罗来纳州的威尔明顿市突发灾难，一辆失控汽车撞入兽医医疗中心，酿成致命爆炸与伤亡。虽然这场事故与乌克兰没有直接关联，却如同战争创伤的缩影，提醒人们和平的珍贵。同一天，乌克兰安全保障方案的讨论渐次升温，战火在基辅以东数百公里外咆哮。乌克兰与西方盟友的外交使团却在谈判厅内反复权衡，是什么样的和平才是真正的和平？这是每一位乌克兰士兵、每一位幸存平民，甚至每一位国际观察者心中的终极疑问。特朗普的转向，普京的算盘，和平协议的分歧。CNN 近日的一则报道，像热锅中溅起的一滴水，激起国际社会的紧张神经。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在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及多位欧洲领导人会晤时，突然表态，也许立刻停火并不重要，真正的目标应是达成一份永久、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和平协议。特朗普的言下之意，乃是对普京最新提议的暗中呼应。俄罗斯提出的永久和平协议，要求乌克兰放弃顿巴斯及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并承诺永不加入北约。美国、乌克兰、欧洲各方立场骤然分化。国际法专家杰里米·皮奇在 CNN 专栏中直言不讳，任何以武力改变边界的协议都注定是非法的。联合国宪章明令禁止用武力侵占他国领土。他补充，历史上所有此类协议最终都被国际社会否定、推翻。乌克兰社会学家和民意调查更是印证了这一立场。基辅国际社会学研究所数据显示，绝大多数乌克兰人坚决反对割地求和，哪怕是在苦难和压力下。甚至有学者发出警告，国际法下，乌克兰无法同意割让任何通过侵略获得的领土，不论宪法怎么改，这一原则毫无商量余地。边界争夺与防线博弈，乌克兰的战略现实。在地图上，顿巴斯是一块至关重要的棋盘，俄军如今占据了卢甘斯克大部、顿涅茨克70%以上的地盘，
但普京要的远不止于此，他希望乌克兰彻底承认失地，甚至放弃未来重归北约的幻想。乌克兰控制下的斯洛维扬斯克、克拉马托尔斯克、科斯捷扬丁耶夫卡等工业城市，是从顿巴斯通往乌克兰腹地的交通要塞。正如一位乌军指挥官告诉 CNN 前线记者，如果这些城市失守，乌克兰西部将暴露无遗。我们失去的不仅是土地，更是未来的安全。俄方的谈判，在乌克兰人看来，更像是步步蚕食。皮奇律师尖锐分析，俄罗斯一面装出和平谈判的姿态，一面继续军事进攻，其目标从未改变，以武力强取最大利益。乌克兰政府对此心知肚明，因此谈判桌上的每一步都充满戒心。5. 欧洲的底线与国际法的拉锯。欧洲各国领导人则在认现实与守原则间艰难平衡。欧盟外交圈向多伦多星报透露，我们可以承认当前俄军占领区的事实，但绝对不能承认俄罗斯通过战争永久获得任何一寸乌克兰土地。一位德国外交官对媒体无奈的评论，俄罗斯就算花4年甚至更久，也难以完全吞下顿巴斯，但即使控制了局部，我们也绝不会在法律层面承认这一切。6. 停火的短暂希望与和平的漫长殿堂。回到加沙，哈马斯的新姿态让人心生希望，但从乌克兰的经验来看，停火不过是棋局中暂时的停顿。正如皮奇律师所言，国际法下，只有在受害方真正有底气的时候，持久和平协议才能成型。停火的火苗或许只能驱散一时的黑暗，却难以照亮那些仍被战争阴影覆盖的角落。每一场谈判都在主权、正义、现实与妥协之间激烈拉锯。7. 结语，在历史与现实之间，加沙与乌克兰这两个看似遥远，却又同样身处战火与谈判风暴核心的地方，正书写着21世纪国际法与大国政治的新篇章。哈马斯的点头，普京的条件，特朗普的转向，以及每一位默默承受的平民、士兵、消防员，他们共同组成了和平之路上不可或缺的片段。人们在静静等待，下一次谈判桌上会不会真的点燃一束能照亮未来的火光？参考媒体 The Toronto Star、ABC News、CNN 采访数据、专家观点及一线故事均有整理与改写。欢迎大家进入6度探索的辩论环节，我们从正反两个角度对本节目进行辩论，请出我们的辩论高手楚天舒、谢琪琪。我是楚天舒，我是谢琪琪。各位观众，真理何在？和平之路就在眼前，一纸协议就能让乌克兰百姓免于炮火摧残。特朗普与普京追求永久和平协议，这是历史发展的必然。你看看1648年的威斯特伐利亚合约，结束了30年战争，欧洲得以喘息。难道我们还要让乌克兰民众继续当炮灰，只因为几张国际法条文？现实点吧，国际法是强者游戏，联合国宪章连美国入侵伊拉克都拦不住。让我们跟着强者走，争取咱们的喘息机会。乌克兰让渡些领土，换来永久和平，未来也许还有重整旗鼓的机会。你们不想让乌克兰成为下一个叙利亚吧？楚天舒，拜托你别拿威斯特伐利亚那套出来炫耀了。那年代女性还靠嫁妆换和平呢。现代社会讲究法治，讲究主权和人权。你说国际法是纸老虎，可是谁都知道，一旦开了用武力换土地的先例，那以后谁还敢信联合国？今天乌克兰可以割地，明天台湾是不是也可以被永久协议送出去？国际法不是万能，但没国际法，世界就成了黑帮分地盘。更何况，基辅社会学调查，91%分号乌克兰人不愿割让领土，这是老百姓的选择。你让乌克兰总统签协议，算是代表人民还是背叛人民？琪琪啊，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你拿91%民意说事，那2014年克里米亚公投还97%都想入俄呢，这民调看怎么用，结果随便掰。别忘了，战争是政治的延续，克劳塞维茨早就说过，打到最后还不是要谈判？你说割让土地是开先例，西撒哈拉、南苏丹、科索沃怎么就能自决？有时候分家比凑合过强。美国历史上不也搞过阿拉斯加购地吗？人家还是从沙俄买的。
咱们要讲究灵活机动，不能死守教条，否则等到乌克兰全境废墟，再谈什么主权都晚了。楚天舒，别再拿克里米亚那场公投说事了，国际社会全都当它是笑话，连美国的麦当劳都没给投票权。你举西撒哈拉、南苏丹，那是联合国都介入，几十年民族自治争取的结果。乌克兰这局是外敌入侵，不是自觉。你说现实骨感，可现实是靠坚持才改变的。二战时英国孤岛坚守，不也扛出个诺曼底？你要是让希特勒谈个永久协议，今天还要不要联合国了？乌克兰丢了土地，明天就轮到摩尔多瓦、波兰、俄罗斯的胃口，你喂得饱吗？琪琪，别老提二战，乌克兰不是丘吉尔、泽连斯基，也不是铁娘子。咱们看看数据，今年乌克兰 GDP 下滑20%，人口流失数百万，战争拖得越久越惨。西方国家自己都快撑不住了，德国老百姓都在街头喊给我便宜天然气。主权当然重要，可老百姓得活下去。历史教训，朝鲜半岛停火到现在，虽然3·8线没变成天堂，可至少平民不用天天挨炸。再说，谈判不是投降，是战略调整，暂时让步保存实力，未雨绸缪，日后不定还能王者归来。天舒，别装什么现实主义大师，你只看到 GDP 数据，没看到乌克兰人就算逃难都要回国参战。历史不是割肉保平安能解决的，朝鲜半岛给你看着像安稳，还不是随时能变成火药桶。只要暴力割地能合法，明天世界地图还认得吗？你说王者归来，先得活着，但也得活得有尊严，不能做侵略者的提款机。一个主权国家要是被迫签下永久和平，那是和平吗？那是讽刺。否则，干脆以后全世界都办俄罗斯杯割地大赛算了。我是评委合理，我想对两位精彩的辩论做出评论。楚天舒的立场坚定，主张以和平交换领土的策略来避免战争持续扩大，并引用威斯特伐利亚条约等历史例证，强调在现实中妥协的重要性。他的观点具有务实精神，认为战争的残酷和经济的压力迫使领导人不得不做出策略性让步，哪怕牺牲短期的主权，长远可能换来和平与重建的机会。然而，他对国际法的贬低和对强者游戏的推崇，显示出一种对国际秩序的悲观态度，似乎认为法律和道义在国际政治面前微不足道。相较之下，谢奇奇则坚持国际法和主权的底线，强烈反对用让步换取和平的做法。他援引现实社会中民意调查、国际社会的立场以及历史上的民族自觉运动，来证明割地是对国民尊严的损害，也是国家主权的背叛。他的论点侧重于抗争和坚守，认为和平不能建立在牺牲民族尊严和国家主权的基础上，而国际法应该成为维护和平与正义的最后防线。他的激烈措辞和对合法性的强调，凸显了他对于国家尊严和国际秩序的坚守。整体来看，两人辩论的焦点在于和平的代价与国家的底线。楚天舒偏向务实主义，认为在当前国际格局下，适当的让步可能是避免更大灾难的必要之举，而谢奇奇则相信尊重国际法和民族自主是长远稳定的基石，任何以牺牲国家主权为代价的和平都可能埋下更深的危机。总结而言，这场辩论折射出当今国际政治的两难，一方面是对和平的渴望与实用主义，另一方面是对主权与法治的坚守。作为评委，我认为两者的观点都值得深思。现实中，或许我们需要一种平衡，既不盲目坚持原则，也不轻易牺牲尊严，才能在复杂的国际环境中寻找到可行的出路。这场辩论提醒我们，和平的代价与价值应该由理性与道义共同衡量，而非片面追求短期利益或绝对坚持原则。6度解析，今日华尔街特别节目，全世界顶尖的媒体，全世界顶尖的智库，对时局的及时报道与分析，独一无二。6度解析，
随时奉献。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六度 World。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Waking up to wonders, checking nature blunders. Got our rockets flying while the oceans are sighing. Lasers in the sky now, holograms we say wow. Quantum leaps and robot science news that